找朋友用借口约刚留学回来的前女友吃饭。你就说你请他吃饭，别说漏了啊。那早都早，你俩这么晚，那得说一嘴能咋的？我要是能说，我两年前就熟虑，你告诉我。你等什么？今天决定跟他坦白。漏了啊！看来我还是来晚了。你找人？我上哪找人去？那你这不多余吗？哎，走吧。李玲，哎，你别喊了，李玲，你怎么喊了你？干啥？别救我，李玲。这算是让我知难而退吗？好远远，好久不见，李玲，这谁呀？啊？好见，竹马，竹马。My friends， 中午。安家之路，我操，这棒子会他妈说的吗？啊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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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好，你好。终究还是错过了吗？我去，棒子，你俩在这儿干嘛呢？我干，来，那什么，李李，他有话跟你说啊。嘿，朋友，那个 ，go go follow me， go， 走吧，走吧。这个，那个，你心态恋爱了？你居然是这个呀？我随便问问。那你不是看见了吗？那个棒子，周爷，你这是不是给他弄的？林林，和好吧。我错过了你两个，不想再错过你的未来。